因为我的父亲从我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在煤矿工作，自己大学四年学的这个产品设计这个专业，然后做这个毕业设计的时候，我就想能不能通过自己这个专业给父亲带来一些就是便捷的学习方法，然后让他们就是能够更加轻松一点。所以我当时选择课题的时候，我选择用 VR 技术去做这个 VR 煤矿安全教育的一个体验舱。这个体验舱是一个通过虚拟现实技术为就是矿区工人提供一种安全教育的一个设备。他们首先进入这个体验舱，然后为佩戴上这个头盔接收器还有手柄进行操作和一定的交互。然后在体验舱里面，他们可就是通过 VR 的视频成像，然后可以让人们体验到那种矿区的安全场景。我想就是最终做完以后给他一个惊喜，让他感受一下。我希望我的设计是可以落地生产的，因为这样的话不仅可以帮助到我父亲，还可以帮助到更多的煤矿工人。这个东西在他们上岗之前使用，可以也可以对他们的工作安全带来一些保障。